下面该哪位将军了？我，该是在下韩通上场。韩将军，谁和韩将军对阵啊？本该是张将军。那张将军呢？<笑>我估计是吓得内急出宫去了。<笑>这倒新鲜，韩将军。 如果你能把李守贞他们吓得不战自退，就好了。本令临阵脱逃者杀无赦。都听好了，在我郭威的军中有一闸案，乃是专案专用，专查那些落荒逃跑之人。我郭威。 别的都可以不计较，唯独这条落荒逃跑者绝不姑息。郭将军，郭将军，我来了。来人，在，拉下去斩！将军，将军饶命！将军饶命啊！饶命啊，将军！ 这么说，韩将军不战而胜了？末将还是要比一回呀，随便谁来挑战。哎，这又何必呢？军中还能有谁是韩将军的对手啊？末将要领赏啊！<笑>真要如此，好，那我为你选一个人，赵匡胤出列。 郭将军，赵匡胤，韩将军可是柴荣帐下的一员猛将，你有没有胆量？你试一下。但凭大将军安排。且慢，大将军，末将还有一情。说，你可愿意和我真刀真枪的比一回？韩童，我是一个小兵卒，不敢与将领刀剑相向。 但若您要用，我不拦着。来，刀！赵匡胤，你用我的佩剑。出招吧！ 赵匡胤，呀！嘿！呀！好！打呀！打呀！呀！好！承让了，再来。 说好了一局定胜负的，你的兵器都让人给卸了，还神气什么？退下！赵匡胤，好好干吧。 大将军，有两人自称福州守高怀德闯入军营，说是赵匡胤的兄弟，来投奔的。啊，大哥，好啊！三人确实是我的好兄弟，说好了让他们送回家信，安顿好家属，然后来河中城会合，一起为大将军效力。好。 将军，末将实在想不通，这个赵匡胤居然是武艺超群，
却甘当一个小兵，居心叵测呀！这种人在将军身边做侍卫，我实在不放心。韩通啊，我现在帮着义父平定天下。 你身为我的进府之将，应该为我广揽英才，安抚众人。你说你怎么能够如此的心胸狭窄，跟一个侍卫兵闹恩怨？他现在还是侍卫兵吧？郭大将军和您都把他看得比我高得多。混头！ 那营寨是越来越多，我们的人每次都少了很多，有累死的，有战死的，还有借机逃跑的。再这样拆了建，建了拆，我们的兵心也都惶惶然。加上城里的粮食越来越少，而郭威却可以在周边征粮，就这样不断的拆建，不断的重复，我们带来的人越来越少，可拆不完的墙却越来越多。娘的，这个缩头乌龟郭威打了一辈子仗，老了老了，却越打越没脾气了。 赵匡胤，你带兵打过仗吗？在柴胡村打过一次，赢了吗？
那次有几十人吧，死伤在一半以上，算不上赢。不，你只要击退了敌人，达到了你的目的，那就算赢。我觉得今天这样才叫真赢，赢了打法，赢了军心，赢得了粮食，还减少了伤亡。这个主意是柴将军出的，我很佩服。 当初我出这个主意只有一个目的，就是当时咱们兵困马乏，人心涣散，断然赢不了。我脑子里只想着两个问题：第一，打仗；第二，怎么打赢。至于你刚才说的军心、粮草和伤亡，那是第二位的。就算我柴荣爱兵如此。 在血战面前，只有一个准则：攻城略地，输赢成败。我不这么看。今天我们能赢，是赢在了善待军心，没有把他们派去盲目的送死。若是没有这一点，那么这会儿就会跟李守贞一样。赵匡胤。 这是你在河中城学到的吗？算是其一吧。这么说，你是一个求全的人。但是，你太奇怪了。赵匡胤只是个凡夫俗子而已。离家几年了？快3年了。3年了。这几天把自己养得体面一些。 我们要回开封了。是。你们的郭将军。 他班师回朝来了。老臣叩见陛下，叩见陛下。 恭迎郭大将军班师回朝。郭大将军，快起来吧，别跪着，满朝文武该骂我了。谢陛下。哎，在这儿的每一个人，包括寡人，要谢的都是你。啊，老臣不敢。 走了吗？启禀陛下，刚刚出城。那就别等了，动手吧。是。 将军的两个儿子都让刘承佑带人给杀了。你说什么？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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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滚！大将军，这个家伙就是刘承佑的千军，想必他早就知道这个阴谋到底是怎么回事了。郭崇。
你把东西拿出来，我不杀你。经查明，检校太师，兼执事中郭威，是为步军指挥使柴荣串通契丹，寓意谋反，就地处决。 父亲，看来陛下是真不想让我郭威这条老命再活下去了。在你们杀了我之后，是不是要把我那3000亲兵通通杀掉？啊，不，郭威大将军，我也恨他。 可是，在下也是被逼无奈，我的全家老小都在刘城右手里。他娘的，不宰了吗？来人，在，把他带下去。是。现在杀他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开封我们是回不去了。父亲，既然如此，我们只能。 置之死地而后生，这后生之路就是，我们要杀回开封，把刘成佑赶下龙椅。大将军，连活都活不成了，还想着那一钱不值的忠心？我们为了后汉，为了先帝，除掉这个逆子，以后有事儿再说。大将军，您现在应该想的，不光是您一个人的生死。 如果您不带着我们3000将士反攻开封的话，不光是您，我柴荣，还有更多的将士，都会在接下来的屠杀里丧命。大将军，您是我们大夏唯一的希望啊！是啊，大将军。父亲，大将军，大将军，大将军。 三位顾命大臣全被刘成佑给杀了。父亲，要么咱们杀回开封，要么就和他们一同殉葬，别无选择。对，您决定吧。大将军，父亲，您决定吧。 郭威，福爷，柴荣，把这个给3000弟兄看一看。是。柴将军，我有一句话要说。大胆，谁让你进来的？马。赵光义，你有什么话就说吧。帐外的士兵只有3000人，而开封城内的御林军却有5000人。 无论咱们郭家军如何能打，长途奔袭，人困马乏，到了开封还要打一场生死大仗，都太过冒险。赵匡胤，你的意思是，我们就不能搏一搏吗？势必要拼，但是，如果这封诏书能修改几个字，也许胜算更大。修改诏书？怎么改？诏书上本来写的是，皇帝要杀郭威大将军和柴荣大人，但若把诏书改作。 皇帝要杀的是，各位重要部将，以及要将3000郭家军就地活埋的话，没有比这个更鼓舞士气的了。好啊，好主意啊，父亲，好主意啊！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经查明，郭威部将柴荣、韩通等串通契丹，意欲谋反。 就地处决，3000兵卒，立即活埋。大将军郭威，即刻返回开封。
心愿，表达了我们国家军同甘共苦、生死与共、不离不弃的决心。大家的命运早就捆绑在一起了。是啊，大将军。父亲，你下决心吧。将军，别再犹豫了。别再犹豫了。 在开封城地国号州史称后州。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来，二弟，四弟。 自郭威把持朝政啊，是开封城里，几百个几百个的封官进爵，像王俊、王英这些劳苦功高的，都被授予了枢密使、节度使、刺史之类的高官，哪怕是慕容彦超、刘崇，郭威照样让他们保下了乌纱帽。至于官场里的老油条冯道。
和一度被废了的原宰相范质等人，那更不用说了，重用的更重用。没看开封城里一派安乐，歌舞升平吗？除了老百姓给抢穷了，这新的旧的当官的一个比一个肥，比前朝后汉一点也不差。你瞧瞧，现在这文官连做官服的布匹都不够用了。嘿，哎，我说，你看什么看啊？我们又不是什么当官的，没银子，到那边伺候去。哎哎哎，远远的啊，告诉闲杂人等，别来这桌打扰。哎，好。慢用啊。好，嗯。哎，好嘞，哥。嗯，说是禁军行首，其实也就是每日里腰里横把刀，手里挺杆枪，穿戴齐整，在大殿下比赛谁站得更直。我说哥，你这样可以天天一睹天子龙颜啊。那有什么用啊？打仗的时候虽然危险，还能每天看见听见很多了不起的人，了不起的事儿。开封拿下来了，都成了个木头桩子。你就是当个木头桩子，在那儿杵两年能怎样啊？这官家到时候照样得提拔你。你说呢？要是这木桩子的官不想做的话，想必二弟已经有主意了吧？我打算离开开封。什么？去澶州找柴荣。这放着天子脚下的禁军东西班行首不当，找什么柴荣啊？这个，小二，哎，再添壶酒。按照时间推算，好，郭威的亲外甥李崇进已经到了开封，而且此人早就手握重兵，而且战功卓著，并且有了自己的班底，还有显赫的位置。据我所知，这个人平时心性啊，心高气傲，绝不是一个可以屈尊他人之下的小人。况且现在上上下下投靠李崇进的人确实为数不少。倒是那柴荣，自打他去了澶州以后，一直都备受冷落呀。李崇进其人我是有所了解的，正因为如此，我倒觉得柴荣才算是个英雄。至于官家为什么让他去澶州，我认为是有意而为之，所以若我们想再往前走一步，就断然不能再留在官家身边。我说哥啊，你现在越来越让人捉摸不透了。虽说你现在知道琢磨琢磨混世游的章法，可偏要捂什么冷灶头啊？不懂，不懂。哎，四弟，这个大哥懵懵懂懂倒是听懂了点儿。只是二弟，咱们要去投了柴荣，要真像四弟说的那样，他那个灶头一直没有热，那我们该怎么办？还有，这官场上的事，谁也保不齐能够百战百胜。要是这柴荣他就一直备受冷落，始终都没有热起来，那我们兄弟又当如何？是啊，如果绅士说的那样，李崇进得势，咱就更不好办了。这不光一个个都得从头再来，还背了一个换主子的臭名声，翻不了身呐。那你们是不是觉得咱们该依附个人物，求个升官发财？那还能图啥？图做大事，图个报复。咱们要一步一步的开始做自己的事。二弟，你是说咱们跟着柴荣就等于做自己的事吗？人以群分，物以类聚，我总觉得柴荣跟我有相似之处，这一点关键没有，李崇进也没有，所以
饮下杯中酒，回家安抚老小，准备澶州之行吧。好，听你的。 能看到更多呢，赵匡胤，我一直在等你。嗯，我知道你一定会来。很多人都反对，但我还是来了。这就对了。不知你所指为何？ 因为我的血是热的，滚的，烧着了的。我知道你和我一样，有一样的想法，一样的抱负和血性。赵匡胤，记住我的话，我之所以留下你，那是因为你就是一根刺，既是帮手也是对手。这就是你。 我要你留下，瞧着吧，开封。等到那一天，我柴荣便要放马中原，统一天下。我将迎遍大江南北，中原边关。 6年后，后周显德元年（公元954年正月），汴京皇宫，郭威登基后，将此前的国号汉改为周，史称后周。又过3年，郭威病故，史称后周太祖皇帝。临终前，传位于养子柴荣。 几天没有练剑，怎么有如此雅兴啊？爹今天晋升官职了，管家封我侍卫亲军，虎节左相都指挥使，离殿帅只有半步之遥喽。来，父亲，还是以茶代酒，祝贺父亲。好。 你很有才能，书读了不少，怎么就不求上进呢？你看，经常是乔装改扮，混迹民间，你到底是何心意呀？父亲莫怪，孩儿自小就没有当官之意，孩儿只盼着天下能真出一位明主，解救百姓于水火之中啊。对了，父亲，孩儿听说。 那个赵匡胤也连升了3级，哼！赵匡胤，一提到赵匡胤我就生气。哼，官家也糊涂，把赵匡胤连升3级，和我都一样啊。父亲息怒，来坐。父亲，依孩儿看来，这个赵匡胤还颇有过人之处呢。哼。
他在河中城下当众羞辱我，官家不识他的脚印呢，还一再重用他。韩贵啊，从明天起，不要再瞎混了，帮爹认真留意此人。孩儿也正有此意啊，我倒要看看这个赵匡胤，他究竟是蛇还是龙？这什么蛇龙啊？ 勿要想办法报为父被辱之仇。父亲，一己私仇是小，万民水火是大。嗯，你在说什么？父亲，孩儿确实有话要跟你说。哦，你们都下去吧。是。孩儿得知赵匡胤和高怀德、傅昭寿、张琼等人义结金兰了。 你看，他们此举是何用意啊？赵匡胤此举，无非就是想借助兄弟之力，成就自己的大志。依我看，他们是想效仿先帝，自立为王啊！我这就去报告官家。哎，父亲且慢，父亲，请坐。请听孩儿说完。父亲的顾虑，并不是没有道理。 只是现在还不是时候啊。等了赵匡胤真有谋反之意之时，我们再动手也不迟啊。更何况，如果他现在的所作所为真的是为了我们大周一统天下、平息战乱的话，那么你我父子二人还应该与他同朝为士啊。切，书呆子，糊涂话，这叫宅里养虎，虎大伤人呐。父亲，孩儿还得知。 河东为主刘崇，和辽国皇帝耶律璟秘密结盟，意在攻打我大周国。如果这两国结盟了，那可谓是虎狼之兵啊！是啊。到时战事一旦爆发，父亲可向官家奏见，命赵匡胤为先锋。好，借敌人之道消除隐患。嗯。 孩儿真的并无此意，孩儿只是想试一下，这个赵匡胤，他到底是狼是虎，还是虎？好，我儿子真行！洛州昭义军节度使李云奏报：河东为主刘崇率大军来攻。 辽国皇帝派遣大将杨衍率精骑10000助阵，文武重卿，你们以为应该如何应对啊？宰相，臣在。你以为呢？启禀陛下，河东为汉国，不足为虑。然而。 辽国要是出兵了，我朝应慎重待之。相国所言极是，臣以为可命李云为北面副都部署，负责加强防务，而国公符彦卿则为北面都部署，调动兵马以支持潞州。其他大臣以为如何呢？ 陛下，臣赵匡胤乃当值侍卫，无权参言军国大事，但心中有话，如鲠在喉。不吐乃是不忠。只要有一国家、万民，朕就允许他越级上奏。准你奏来。伪汉刘崇、辽国联手来犯，其意。 绝非是为了夺取一二座城池，而是要灭我大周。若无强兵相对，只怕中原战祸永无宁日。臣以为，陛下应该御驾亲征。陛下刚刚继位，怎么可以随意出征？
臣以为刚才赵匡胤所言也并不为错，此番敌军联手合师，定是灭我大周。他们兵多将强，但是在此时，臣以为陛下还是不便离开汴京。宰相，兵不上书，你们就和那个执黄帝刘崇一样，小看了朕吧。 臣不敢。好了，朕已经决定了，就依赵匡胤所奏，为了避免中原战祸，朕决定明日一早便率大军誓师迎敌。臣有本要奏。走来。铁骑右相都指挥使赵匡胤，武艺高强，胆识过人，臣推荐他。 为征伐先锋，随驾出征，正合朕意。赵匡胤听旨，微臣候旨。朕任命你为征敌先锋，随驾北征。领旨。 拜见陛下。你没有按照朕的指令去屠城。启奏陛下，臣素知陛下有平定天下、造福黎民之志，百姓无辜，若悉数图纸，天下人闻之，将会怎么看待陛下？臣想，陛下下令屠城。 乃是一时气愤之故，故而未能从命。若臣做错了，还请陛下降罪。赵匡胤，你也太狂妄了，连皇帝的话你也敢不听！来人，拖出帐去。慢，慢。错在朕，匡胤无罪。 爱卿，请起。赵匡胤，朕要感谢你。你为朕救活了高平一城的百姓的性命，朕要把最心爱的火龙驹赐予你。啊！其实，朕根本就没有真心打算屠城。赵匡胤，朕早就说过，你和朕一样。 心里装着天下，你没让朕失望，朕可以放心的让你去做荡平天下的大将军了。多谢陛下，不过这一切全仗着陛下亲征沙场，高平一战，将士们舍生忘死，转败为胜，全是为了陛下的声威。赵匡胤听旨。
着赵匡胤，任殿前都虞候，领延州刺史。这是连升多少级啊？这臣都数不过来了。臣实不敢领受如此大恩。朕意已决。怎么，还有谁不服吗？陛下圣明，陛下圣明，陛下圣明。匡胤，匡胤，匡胤，正念叨你呢，你就回来了。爹，见了你爹也不失礼呀。啊，爹。啊，起来吧，起来吧。匡胤，征战情况如何啊？正在攻打太原，发生了瘟疫，辽国又发来了救兵，皇帝就让我们回军了。你怎么样？哦，放心吧，你爹身体好着呢。二哥已经升任殿前都虞侯了。是吗？这是军中的高级将领啊。哎呦，我倒是希望匡胤不要升得那么快。对呀，都是你出的好主意，让我推荐赵匡胤为征伐先锋，没想到他出手不凡，立了大功啊。官家封他殿前都虞侯，还把自己最心爱的坐骑火龙驹都赏赐给他了。哎，果然出手不凡啊。哼，我先跟陛下出生入死，才封我一个侍卫秦军司马军副都指挥使，比今天官家封给赵匡胤的要低得很多耶。哎，父亲别急啊，如果赵匡胤他是真心救国救民的话，能用其智其勇辅佐官家，辅佐我们大周统一天下，实乃百姓之福。但如果他另有奸谋，父亲请放心，孩儿定会让他后悔莫及。你到底是何心意呀？如果他赵匡胤是真心救国的话，定会更加勤奋报国。如此一来，官家给他再多嘉奖也不足为过。他若不是，就会得意忘形。一旦忘形，他的死期就到了。嗯，有件事情憋在我心里很久了，今天我得跟你们爷儿俩说说。夫人，什么事啊？匡胤，你应该还记得，小的时候，爹娘曾经给你订过一桩娃娃亲。嗯，当然记得。只是，王饶伯父一家，不是早就死在乱军之中了？不，王饶的女儿还活着，她就是你救回来的月红啊。真的吗？是。天哪，这世上还真有这样的巧事。我今天啊，就是想和你们爷儿俩好好商量商量，我们赵家该如何对待月红。这事儿的关键，匡胤和月红是从小定的娃娃亲，咱们赵家可千万不能亏待了月红啊。我考虑过了，让月红给匡胤做偏房。这事儿行得通吗？这件事儿关键在匡胤。儿啊，你不会不情愿吧？娘，月红是个好姑娘，我怎么会不情愿呢？只是她的命这么苦，又让她给我做偏房，我怕委屈了她，还请爹娘给她另选高门吧。月红那边你不用担心。要不这样，我先去和你媳妇儿商量，之后再行定夺吧。
啊。舒雅，有件事情，娘想和你商量商量。娘，有什么事儿您就说吧。娘知道，你呢，人好，心肠又好，又通情达理。你看啊，这月红。姐姐和匡胤的事，也许姐姐先就知道了。可我是刚刚，舒雅，我现在才想明白，为什么姐姐一直都不肯嫁出去。你别误会，我，在我看来，姐姐是个心性很高的人。让你做个侧室，也就是如夫人，你不觉得委屈吗？娘让我来跟你商量，你们婚约在前，就请姐姐居掌吧。舒雅，我以前跟你说我不想嫁人都是心里话，现在也一样，我只想做娘的干女儿，做你和匡胤的姐姐。那你为什么一直都不肯嫁出去？其实你心里一直都有匡胤，你早就把心都给了匡胤了，不是吗？舒雅，怎么样，感觉好点没有啊？这到底是怎么了呀？匡胤把这有名的郎中都请来给你看了，也没瞧出来你到底是患了什么病啊。做女人呐，心胸要宽阔些，心情顺了呢，身体自然也就硬朗了。这样啊，我们大家也就都不必为你担心了。夫人，媳妇儿，快去为匡胤准备行装吧。匡胤要出征吗？是啊，这次不比上回了，这次是南唐国被韩国和辽国三国联兵，是要灭我周国呀。方才边关800里10万火急急意传递，向官家奏报，南唐国国主李璟派遣他的儿子出访北韩国、辽国，说动汉辽两国和南唐国一起攻我大周国，试图瓜分我大周疆土。官家闻奏大怒，当即下旨，御驾亲征，仍封匡胤为先锋大将，今日就要誓师征伐呀！你们快去给他准备吧！啊，好。舒雅，哎呦，快去叫医官。舒雅，你醒醒啊！舒雅，你怎么了？心病，这是心病。匡胤啊，医官说，舒雅她心智已乱，从脉象上看。病情很重啊，估计很难医治。当务之急是要给舒雅找个好医生，但是眼下我又分不开身。二哥，玉红姐姐她走了。去哪里了？听说华山附近有位神医，人称樊老医师，他为了治好嫂子的病，去找樊老医师了。匡胤，随驾亲征是不得延误的。既然月红已经说明，她去寻访名医为你妻子治病，家中自有为父和你娘处置，你快去叫上点兵吧。
孩儿遵命。赵匡胤跟随周世宗柴荣征伐南唐，内心充满了平定乱世的欲望。周军在进入南唐境内后势如破竹，很快就到了南唐重镇寿州，却遇到了空前的顽强抵抗。官兵听着，我军一路征伐而来，势如破竹，寿州唐军竟敢势城顽抗，朕今下旨，望我三军官兵人人奋勇，个个争先，攻下寿州，朕重赏尔等。万岁！万岁！爱卿，怎么回事？这剑怎么还没拔出来？启奏官家，这剑矢正射在骨缝，刚才一动，赵将军就疼晕过去了。快想办法！哎，是。外德，哎，留守，抓紧啊！三弟，哎，拔！这，郎中，快，快拔！啊！哎，四弟抓紧了，二哥，啊，哎，二弟，你忍着点儿。二弟，二弟，二哥，郎中，你快点儿。哎，是是是，爱卿。来人，在宋江赵匡胤送回汴京医治。是。大敌未灭，国家未安，匡胤不会离开。爱卿，二弟，怎么了？寿州的守敌如此猖狂，我实在是难以安枕啊。可是，你的伤势太严重了。刚才郎中临走时交代了，无论如何不能妄动，否则伤口就难以愈合了。启禀先锋将军，有人前来献药，来人自称赵普。请进来吧。是。草民赵普拜见将军。赵先生，可有什么良方吗？啊，将军所患腿伤乃小恙，将军可否一步寒舍，于兄自有良方。将军，请。
道沟的赵先生，自幼喜欢读书，对兵书战策、天文地理兴趣甚浓，颇有韬略，足智多谋，素有平定天下、救国救民之志。哈哈，将军过誉了，余兄乃幽州蓟人，少时天下大乱，家父便带着一众老小迁至常山，后又辗转多处。等我成人之后呢，我就在永兴节度使刘师弥下当过幕僚，也就是个刀笔小吏而已。周围皆平庸之辈，唯有跟楚昭府的关系尚好，可正是因为如此，却遭到群起而攻之。李云也并非英雄之士，经常对我侧目。余兄在想，天有我才，必有大用，我便拂袖而去。周游天下，寻访同道中人。半年前一日，我在山中游走，触景生情，偶发狂言：“王有孔明而无玄德啊！”恰巧被云游四海的陈抟老祖听到，便有了华山之约。期间，陈抟老祖对我讲：“之后必有风云际会。”当时啊，我还想就是一句戏言，今日你我果然相聚。赵将军，这可是旷世奇缘呐。我也听儿时陈抟老祖曾经提到过赵普兄你。赵将军，自唐国安史之乱以来，天下大乱，群雄并起，朝已更替，至今已有200年了。唐灭了之后，五代十国，但天下大事就是分久必合，合久必分，乱世出英雄啊。只有英雄才可以用他的巨大智慧、文武才略一平天下。兄台周游了列国，那依你看来，谁能一统山河呢？我大周的周边，蜀国的版图最大，但蜀国的皇帝孟昶是一个胸无大志、贪酒好色之徒，不久将会灭国。其次便是唐国，唐国虽然版图小于蜀国，可皇帝李璟有图霸天下之志，善于驾驭群臣，爱民如子，且国力富强，已经吞并了楚、民两国。可惜啊，李璟年事已高，不可能长寿。李璟身下有六子，现存只有六子李煜。李煜亦曾有才华，可仅限于琴棋书画、诗词歌赋，他对治国理政没有丝毫的兴趣。他又要接李璟之皇位。赵将军，你说他能一统天下吗？如此看来，能定江山者只有我大周皇帝了。我看未必。先帝啊，今日你我相见，余兄眼前一亮，一颗悬着的爱民之心有了归属啊。原来陈抟老祖早就揣摩透了将军的心思，将军便是爱民如子、能够一匡天下的明君呐。不瞒兄台，匡胤确实有天下一统之热望，但绝无非分之想。先帝啊，万民盼英明救世之主，你既然爱民，就绝不是非分之想。救万民于水火之中，一匡天下者，乃匡胤先帝也。眼下
寿州的强敌未平，唐果也往滁州派了70,000大军，合起来有100,000人。不知兄台可有什么计策吗？欲去寿州，先出滁州，背水一战，死而复生。愿闻其详。达州官兵听着，唐国君臣不守友好盟誓，兴兵犯境，残杀我百姓。今滁州敌兵多达70,000，我先锋人马不足30,000，前有强敌，后无退路。上前者尚有一线生机，退后者即刻丧命。尔等任为国死难，还是苟活人世？赵带着2000人马逃回泸州，滁州尽管守将拼力死守，还是失去了。全军将士战到最后，无一人投降。周军将士勇猛异常。周国皇帝柴荣下令屠城，受伤被俘的将士和城中百姓10,000人皆死，官署民房都被焚烧。周军势如破竹，赵匡胤等兄弟能征善战，纷纷下令退兵，只剩下唐国军队苦苦支撑。启禀国主，紧急军情。奏之。北汉、辽国胆小如鼠，已纷纷撤军。赵匡胤大破我瓜州、东沛州水军，乘势率部驾船过江，直冲南岸我军兵营，焚毁了营帐，然后北撤。国主啊，保住江南要紧呐！是啊，国主，保住江南要紧啊！事到如今，朕也只好认这败局了。为了我们大唐不灭，朕也只能。这也只能忍痛。可气那江北14个州，以及祖祖辈辈在那生活的226,000余我大唐子民，下诏
命林仁昭戴罪固守长江。是。徐玄。臣在。令你带上朕的亲笔书信，加上犒军之物，去见那周国的国主。臣临旨。拜见陛下。众卿平身。谢陛下。赵匡胤，你在阳山又立大功啊，巧妙设伏于山林之中，生擒敌军守将陈承昭，既有奇谋又见大勇，朕高兴啊。这都是托陛下的鸿福，之前在滁州六合，这次在阳山，臣能够杀敌立功，多亏了陛下所赐的火龙驹神速如飞，阳山之战也多亏了李崇进和各位将领勇猛冲杀，才有此大捷。陛下，敌帅陈承昭已经押到，在外听候圣裁。宣陈承昭进来。大周皇帝在此，敢不跪拜？哼，我陈承昭今生除了跪拜父母，便是跪拜我大唐皇帝。你是不想活了？嗯，败军之将只求速死，朕要是不让你死呢？那我便咬舌自尽。陈识相，在下很佩服你的气节，在你决意为唐国尽忠之前，我想问你，就没有什么话留给你的家人吗？敢问你还有什么家人吗？妻儿可以不提，只是年迈多病的老母亲她。敢请陛下亲笔书信给唐国的皇帝，让他把陈承昭的家人送过来。你要干什么？等您咬舌自尽了，让你的老母亲和你的家人为你收尸。不可，万万不可呀！我家年迈多病的老母亲，她承受不了如此的创痛啊！我们皇帝志在一统天下，造福黎民百姓，唐国不日将纳入我大周的版图。陈承昭，如果你能看清天下大势，你应该弃暗投明，早日归顺我朝皇帝，也好早日与你的老母亲和家人团聚。陈承昭，只要你肯归顺，朕便写书信让李璟把你的母亲、妻子、儿女都送来。谢陛下。这就对了，松绑。启奏陛下，唐国使臣前来叩军，说唐国公主有书信一封，让他进来。是。外臣南唐国翰林学士承旨徐铉，拜见大周国皇帝陛下。转呈我国国主书信，一并进行犒军，带来犒狮银十万两，锦绢十万匹，钱十万贯，茶50万斤，还有米麦共20万担。
李景终于明白事理了，他承认江北所有州县归我大周，而且包括尚在他们手里的卢、周、齐、黄四州，允诺划江而治，并自愿去帝号，只称江南国主，改用大周年号，永远向我大周岁贡称臣。我家国主身毁昔日之国，一片之诚，请陛下明察。还望周唐两国永守长江边界，世代相安。好，朕便答应你主之意，庆功三日，然后马上回军。但是朕让你把本度所献财物尽数运回江南。陛下，这是何意啊？徐学士啊，既然你主已经对朕俯首称臣，那么江南就和大周是一家了。当今天下，外寇时时窥视我中原，使万民不安于世。朕让你给江南国主传旨，用朕返回的财物，加强江南的城防，以防外寇骚扰害民。大周皇帝陛下英明，祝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。陛下，那陈承昭的家人。好，你回去以后马上把陈承昭的母亲、妻子、儿女即刻送到扬州。外臣遵命。谢陛下。赵将军，您请喝药吧。现在奉旨去寿州劳军呢，害得您生这场大病。不就是因为双杲命夫人吗？我怎么能够不尽力效忠官家呢？行了，您还是别说话了，咱再往前走啊，就到滁州了，那是少将军管辖之地，咱们进城休息几天再说。赶快出发吧。城上的人听着，快请赵匡胤将军出城。侍卫。老将军，天已经黑了，各城已遵照官家旨意实行宵禁，不再开城门了。我们还是先在城外找家客栈暂且安顿吧。老将军，你都病成这样了，如果再不进城医治的话，恐怕后果十分危险呢。还管什么宵禁不宵禁的，这守滁州城的可是你亲儿子，他能见死不救吗？不能给他添麻烦。二弟，城外来了一哨人马，说是义父大人到了。赵匡胤将军来了吗？我就是赵匡胤，你是何人？拜见少将军，小人是老将军身边侍卫，跟随老将军前往寿州劳军，岂知感冒风寒，病情很重，
请少将军快快打开城门，将老将军接入城中，请医救治。少将军还迟疑什么？皇帝有旨意，各城都要实行宵禁。你父亲病得很重，已经晕倒了。二弟，眼下这天寒地冻的，义父大人他又身染重病，这万万不能在外边待着呀，还是打开城门吧。赵将军，要么打开城门。哎呀，二哥，你怎么还不打开城门呀？这天寒地冻的，我听说义父是身染重病，已经奄奄一息，你还不做什么呀？官家下了宵禁令。管他什么宵禁令啊！义父都已经快都没命了。皇帝三天前下的旨意，说得明明白白。一旦为旨开禁，不但要治守将罪，就连其下属将官都罪及九族。二哥，就算罪及九族，我也要开城抢救义父，所有罪责就交我当头承担吧。来人啊！在。把张琼拿下。是。啊！你松开！赵匡胤，你怎么这么没良心呀？你为了头上的功名，你居然不顾义父的死活！三弟，那是你亲爹！你还不下去？来人，把他给我拖下去！赵匡胤，你！老将军！二弟，你听城外人哭声大作，义父他现在一定是病情相当严重了，再拖下去，我要不然让我先出城找个医生先给他治治啊。这样只有解禁才能开城门呐。赵将军，治乱世用重点，执法见忠贞。如果你把城门打开了，你就是不忠之臣呐。治乱世用重点，执法见忠臣。唐国的将领就是因为治军不严，执法不重，才让我们以三万人马打败他们的十万大军，拿下了楚州。赵匡胤绝不能为了尽一己之孝，让我大周的百姓重现战乱。那启禀少将军，你爹爹他已经走了。二弟，少将军，赵将军，少将军，赵将军，二弟，赵将军，二弟。
我一直劝你遵旨敬重，想不到，不必说了，这都是天意。老人家一定特别想见你最后一面，可最终没能见上。 我要上不了，按制守丧。按制守丧。对，赵普兄，待我尽快的拟奏上呈吧。嗯。启奏陛下，赵匡胤有紧要奏折呈上。呈上来。 竟会有这种事！赵匡胤得知自己父亲病重到了城外，但是他谨遵陛下您的吩咐，没有打开城门。到了第二天一早才出了城，可看到的是父亲已经僵硬的身躯。赵匡胤真乃大忠之人呐！为了尽忠而未能尽孝，让父亲惨死在城外冰天雪地之中。 如今，又上奏折，请求按制守丧。陛下，赵匡胤明知道战事紧迫，却请求按制守丧，很有可能另有意图吧？哼！赵匡胤按朕的旨意行事，夜里不让父亲进城，是为了尽忠。如今请求守丧。 乃是为了尽孝，哦，他不让父亲进城，有可能是想让外人和陛下认为他是大忠，其实掩盖自己的大奸呐。一个对父亲如此狠心的人，何况是外人呐？赵匡胤打败唐国军队以后，在军中的威望、人气大升啊，务必严防他萌生篡位之心。 就算是以防万一，也不得不防啊！韩童，臣在。背孝执法，忍常人之不能忍，可见赵匡胤以忠君护国为上。你不要再说了。是，陛下，赵匡胤已上表依制守孝，臣请带军。 去往滁州监军以肃军纪。准奏。臣领旨。韩通，将军，韩通这个人心胸狭隘，刚愎自用，官家把他派到将军身边。 恩义呀！既准我医治守孝，当然要派人来监军，不必多想。将军，伴君如伴虎啊！自古以来，历朝历代有作为的帝王，在江山初创之时，都愿意使用文武全才的臣子，但在重用同时，又要小心提防，可一旦…… 功成名就、大权在握就会大开杀戒，将军不得不防。这么说，你得离开我身边一段时间，免得被韩通注意到，以防不测。明日我父亲灵柩就要启程，麻烦赵普兄带我把灵柩送到汴京，路上千万小心。 没想到，赵将军对愚兄如此信任，赵普定当尽心竭力。放心吧。你这一走，我还真有点舍不得。将军，我不在的时候，您不是也一样吗？
你来与不来，感觉真的不一样。要是沈一伦能来就好了。哦，沈一伦是谁呀？前些年我在外头闯荡的时候遇到的，有志向，有才能，各个方面都不在你我之下。我碰到他的时候，他正在富州防御使的手下做事，因为我离开了那儿。以后或是有功夫的时候，要赶紧派人把他找来。好，太好了。将军身边是应该多聚一些有才能的人。